年好，祝大家兔年吉祥。我的番茄上出现了奇怪的现象，就是在叶子上不停地长出一些新芽，几乎每片叶子上都有，要不停地把这些芽抹掉，否则就会长成新的枝条，消耗很多营养。好奇怪，我想是不是氮肥过多的原因。但它又正常开花结果，不知道各位朋友有没有这个现象。看这个已经长得不小了，有些还一长就好几个。这里有两个成熟了，把它摘掉。好漂亮，每次采摘第一个果实都特别开心。看这积极分子又在放哨了。